个什么，因为我会拆很多，每要拆很多箱子嘛，这个对我来说就是拆箱很方便，切菜很方便。然后人家都说拿这个拆箱有点可惜，的确蛮可惜，但是我还蛮喜欢用的。再来就是大家比较少看到我，这个是快拆包。譬如说今天我旁边的人跌倒了，我能马上啪嚓，然后手套就拿出来，然后戴上去，然后帮他包扎。然后这一块就是比较特别啦，这个大家都想说，哎，那怎么会用这个东西？其实就是怕用完，不要，绝对不要有用上的一天，绝对不要有用上的一天。这个可能就是一个精品包包的价钱，但我现在都拿来做这些的投资，做一个摊开的动作，其实大家就会看到很完整。这个是算蛮基础的一个医疗包，但一般民众是不太会有这么大的医疗包。然后像你看这个上面就有图示，这个是我们所谓的紧急绷带，它可以固定你的手。然后像我们这边都有止血带，所有朋友都说，如果今天真的出个什么事，第一件事全部都逃到你家去，先来我家，然后我会给每个人都分配好工作。去年我被车撞，我刚刚好背着我的信仰之眼，请看它都凹了。我人还好，我人从后面走在人行道上被车撞下去，我人整个起飞，是他救了。有时候信仰之眼，大家虽然觉得有点疑惑，但是我告诉你，他保命了。而且你看哦，他还是可以用的，他都已经被车撞了，都凹了，他还可以用。